今天咱们要来聊聊世界10大古代工程奇迹，这可是个超级大话题。这些奇迹不只是古代人的建筑巅峰，更是人类智慧的结晶。影片开始前，如果说你有什么看法，记得到下方留言讨论。感谢所有加入会员的观众，希望还没加入的观众可以加入2块钱的会员支持一波，非常感谢。准备好了吗？ Go Go Go！ 我们开始。10. 哈利卡纳苏斯陵墓。哈利卡纳苏斯陵墓的故事得从公元前4世纪讲起，地点在现在的土耳其博德鲁姆，那时候叫哈利卡纳苏斯，是卡里亚王国的首都。卡里亚是波斯帝国的一个小藩属国，但别看它小，财力可是杠杠的。国王毛索洛斯和他的妻子兼妹妹，古代贵族都这样，懂的都懂。阿尔特米西亚2世感情超好，毛索洛斯大概觉得自己死后得留点传奇，于是下令建一座超级陵墓。这陵墓不只是给毛索洛斯自己用，也为了彰显卡里亚的财富和权力。毛索洛斯在公元前353年挂了，阿尔特米西亚继续督建，决心让老公的死后派对办得风风光光。这项目大概是古代版的面子工程，结果还真成了世界奇迹。陵墓的规模绝对让你下巴掉下来。哈利卡纳苏斯陵墓高45米，相当于15层楼高。底座是个长方形，长40米，宽30米，占地1200平方米，差不多2个篮球场大。整个建筑分3层，像个超级豪华的三明治。陵墓4面还有浮雕，找了4位希腊顶尖雕塑家，布里阿克西斯、莱奥卡雷斯、斯考帕斯、提摩西斯，每人负责1面墙，雕了神话故事、战斗场面，细节精细到连马的鬃毛都栩栩如生。这陵墓的主要用途当然是给毛索洛斯当永久豪宅，里面放他的棺材和陪葬品，估计金银珠宝堆满屋。但它不只是个墓，还像个国家广告牌。卡里亚王国用这座陵墓向全世界喊：我们有钱，我们有品位。古代游客、商队路过哈利卡纳苏斯，看到这陵墓，绝对会觉得卡里亚是超级强国。陵墓还可能是个祭祀场所，阿尔特米西亚和其他人会定期来祭拜，搞点仪式啥的。总之，这地方既是陵墓，也是卡里亚的文化名片，影响力大，到后来的陵墓都以它为模板。建造这陵墓可是个大工程，设计师是希腊建筑师普罗克塞尼斯，雕塑部分由斯考帕斯领衔，集合了当时最顶尖的团队。陵墓用的大理石从附近山上开采，运到现场后得一块块堆起来。古代没吊车，全靠人力、滑轮和矗立，工人估计累到喊：国王你饶了我们吧。建造时间大概从公元前353年毛索洛斯死后开始，持续到公元前350年左右。阿尔特米西亚砸了大把银子，确保每个细节都完美。浮雕和雕像的工艺超复杂，尤其是顶上的战车雕像，估计得用青铜和大理石拼接，难度堪比现代艺术品。可惜陵墓在15世纪被地震震垮。1494年，奥斯曼帝国还把石头拆去盖圣约翰骑士团的城堡，现在遗址只剩几块基石，部分雕塑被大英博物馆所谓借走了。哈利卡纳苏斯陵墓是卡里亚王国的代表作，而卡里亚本身是个文化大熔炉。它在波斯帝国统治下，但深受希腊文化影响。陵墓的设计就是希腊和波斯的混血儿，比如艾奥尼式柱子是希腊建筑的经典，金字塔形屋顶和战车雕像又带点东方风味。卡里亚的地理位置也很关键，靠近爱琴海，是希腊和东方的贸易枢纽。陵墓的豪华正好反映了它的经济实力。这座陵墓不只是一堆石头，更是卡里亚文明的高光时刻。9. 阿提密斯神殿。阿提密斯神殿的故事得从公元前550年左右讲起，地点在土耳其以弗所，离现代的伊兹密尔大概50公里。以弗所是古代希腊世界的重镇，超级繁荣，贸易、文化样样行。阿提密斯是希腊神话里的狩猎女神，
掌管月亮、森林、野生动物，粉丝团遍布地中海。它在不同文化还有不同名字，像罗马叫戴安娜，埃及叫伊西斯，总之就是女神天后级别。神殿最早可能在公元前8世纪就有了，但真正的豪华版是在公元前550年，由吕底亚国王克洛伊索斯，就是那个富得流油的家伙赞助建造的。可惜，公元前356年，一个叫希罗斯特拉图斯的家伙为了出名放火烧了神殿，后来以弗所人又重建了一次，直到公元401年被哥特人拆毁，现在只剩几块石头，超心酸。咱们来聊聊这神殿的规模，绝对是大手笔。阿提密斯神殿长127米，宽69米，占地面积快9000平方米，比一个标准足球场还大。最吸睛的是它的127根柱子，每根高18米，跟6层楼差不多，排列的整整齐齐，像古代的柱子森林。这些柱子是大理石做的，雕刻精美，有的还镶了金银装饰。神殿中央有个巨大的阿提密斯雕像，估计是用木头裹上金箔 ，bling bling 到不行。古代人看到这规模，估计都得喊：这也太夸张了吧！阿提密斯神殿的主要用途是宗教中心，专门供奉阿提密斯。朝圣者从各地赶来，带着贡品求保佑，比如猎人求打猎顺利，孕妇求平安生产。神殿里还有祭司主持仪式，气氛超庄严，感觉就像古代的天后宫。除了宗教，这神殿还是以弗所的经济引擎，游客、商人蜂拥而至，带火了周边的旅馆、餐饮、小摊贩。建造阿提密斯神殿是个超级大工程，具体细节虽然有点模糊，但我们知道他用了大量大理石，从附近山上开采，运到现场得靠牛车和人力。设计团队估计是希腊顶尖建筑师，领头的是凯尔西弗隆和他的儿子梅塔格尼斯，他们还写了本神殿建造日记，但是很遗憾的是没流传下来。柱子和雕刻的工艺超复杂，每根柱子都要打磨得像艺术品。浮雕上还有神话故事，比如阿提密斯打猎的英姿。神殿花了好几十年才完工，克罗伊索斯估计砸了半辈子积蓄。后来重建版也没省钱，用了更高级的材料，可惜还是逃不过地震和战乱。以弗所是古代的贸易和文化中心，亚历山大大帝还来过这，甚至想出钱重建神殿，也有可能被婉拒了，感觉超尴尬。神殿的存在让以弗所成了地中海明星城市，影响力辐射整个古代世界。8. 秦始皇兵马俑。秦始皇兵马俑的故事得从公元前3世纪讲起，地点在陕西西安临潼区秦始皇陵的东侧。秦始皇的本名嬴政，他是中国历史上第一个统一6国的皇帝，超级霸气。他在公元前221年建立秦朝后，开始为自己盖陵墓。兵马俑就是陵墓的陪葬坑，大概是想死后继续当宇宙大帝。兵马俑的建造开始于秦始皇13岁登基，大约在公元前246年前后，持续到公元前210年他驾崩。公元1974年，几个农民在临潼挖井时发现陶俑碎片，考古学家接手后挖出3个大坑，震惊世界。这发现让兵马俑一跃成为全球文化遗产，游客挤爆西安，联合国教科文组织都给它盖章认证。咱们再来聊聊兵马俑的规模，绝对让你目瞪口呆。目前挖出的兵马俑坑有3个，总面积超2万平方米，相当于3个足球场。里面有将近7000尊陶俑，100多匹战马，100多辆战车，还有武器装备。这才是真正的地下军事基地吗？每个陶俑都真人大小，高1.8米到2米，表情、姿势、服装都不一样，有将军、弓箭手、步兵、车夫，连胡子、发型都雕得栩栩如生。考古学家还发现，陶俑原本涂了彩漆，红的绿的超鲜艳，可惜出土后氧化变灰了。现在看到的灰陶俑其实是卸妆后的版本。兵马俑的主要用途是当秦始皇的陪葬军团，
古代中国人相信死后有另一个世界，皇帝得带上军队财宝才能继续称霸。兵马俑被放在陵墓东侧，面向东方，估计是为了防御阴间敌人或保卫秦始皇的地宫。除了保护功能，兵马俑还展现了秦朝的军事力量。陶俑的武器，青铜剑、弩箭等做工精良，排兵布阵也跟真军队一样，显示秦朝的纪律和威严。结果这支军队没打仗，却成了研究古代军事、文化、艺术的超级宝库。建造兵马俑是个超级大工程。据史料推测，秦始皇动用了70多万工匠，花了30多年才完工。陶俑是用粘土捏成泥胎，分头、身、手、脚等部件，再拼接、烧制、上色，每个陶俑都手工打造，细节精细到连鞋底的纹路都有，简直要求比选美还严格。烧制过程最麻烦，陶俑得在高温窑里烤好几天，温度稍不对就裂开。彩漆技术也很牛，用矿物颜料涂上红、绿、紫等颜色。古代工匠的技术真是让人佩服。可惜陶俑出土后接触空气，彩漆氧化剥落，考古学家看了直喊心痛。兵马俑是秦朝文明的巅峰代表，在公元前221至207年的秦朝，是中国第一个统一王朝。秦始皇推行郡县制，统一文字、度量衡，奠定了中国2000年的政治基础。兵马俑不仅展现了秦朝的标准化装备和严密阵型军事力量，还体现了高超的艺术和工艺水平。兵马俑的发现对研究秦朝帮助巨大，比如陶俑的甲胄样式透露了当时的军服设计，武器保存完好，连锋利度都跟新的一样。秦朝的中央集权和组织能力也通过这工程体现得淋漓尽致，难怪后人说秦始皇不只是皇帝，还是超级项目经理。7. 亚历山大港口。亚历山大港口的故事得从公元前331年讲起，地点在埃及的亚历山大港。这座城是亚历山大大帝亲自建立的，名字直接用他自己的，超有自信。亚历山大死后，他的部将托勒密一世接管埃及，开启了托勒密王朝。为了让亚历山大港成为地中海的贸易中心，他们决定扩建港口，并在法罗斯岛上盖一座超级灯塔。灯塔建于公元前300至280年间，由建筑师索斯特拉图斯设计，托勒密2世完成。它不仅是港口扩建的标志，还成了古代7大奇迹之一。港口扩建包括连接法罗斯岛和大陆的七斯塔迪翁堤道，让港口分成东西2个港湾，超级实用。这港口扩建的规模绝对是大手笔。核心是亚历山大灯塔，高110至180米，大约35-60层楼高，仅次于吉萨金字塔，是古代第2高的人造建筑。灯塔建在法罗斯岛上，分3层，底部是方形基座，中部是八角形塔身，顶部是圆柱形，顶上还有一座宙斯或托勒密的雕像，超威风。港口扩建的另一大亮点是七斯塔迪翁堤道，长1200米，宽约200米，把法罗斯岛和大陆连起来，把港口东侧分成大港和西侧的尤诺斯托斯港。整个港口能停上百艘商船，码头、仓库、瞭望塔一应俱全，古代的物流中心名不虚传。亚历山大港口的主要用途是航海引导和贸易枢纽。灯塔白天用凹面镜反射阳光，晚上烧大篝火，照亮50公里外的海面，船只再也不怕迷路。它还有瞭望台，能发现敌船，兼具军事功能。游客还能爬到观景台，俯瞰港口，古代的打卡圣地。港口的扩建让亚历山大成为地中海的贸易中心，连接欧洲、非洲、亚洲，80%的埃及进出口都从这走。香料、丝绸、粮食、珠宝在这交易。亚历山大港直接腹道流油。灯塔和港口还彰显了托勒密王朝的权力，想再喊我们就是地中海的老大。建造亚历山大灯塔和港口扩建是个超级大工程。灯塔用白石灰石和花岗岩从附近采石场运来，基座得抗海浪，稳得像山。
据说用了800银塔蓝，总约27吨白银，现代价值2100万美元，耗时12年。第一道更夸张，1200米长，填海造陆，古代没机械，全靠人力和船运。灯塔内部有螺旋坡道，宽道能让2匹马并行，运柴火到顶上烧。顶部的凹面镜可能是青铜打磨的，科技含量爆表。可惜，灯塔在公元956至1323年间被3次地震毁坏。1480年蚕食被用来盖凯特贝城堡。1994年，考古学家在港口海底找到灯塔遗迹，至今还能潜水去看。亚历山大港口是希腊化时代的代表作。亚历山大大帝征服后，希腊文化席卷地中海，亚历山大港成了文化、贸易、科学的中心。托勒密王朝把希腊的建筑技术和埃及的财富结合，打造出这混血奇迹。当时这设计超前卫，估计埃及工人嘀咕：前卫啥？石头是我搬的。6. 万里长城。万里长城的故事得从公元前770年春秋战国时期讲起。那时候中国分成7个国家，互相打来打去，北方还有游牧民族经常来捣乱，各国就在边界盖城墙，比如燕国、赵国、秦国的地方版长城。到了公元前221年，秦始皇统一6国后，把这些散装城墙连起来，修成一条超级长的防御线，这就是万里长城的雏形。秦朝的长城主要是夯土结构，规模没后来的大。真正让长城升级豪华版的是在公元1368至1644年的明朝。明代用砖石重建，修了烽火台、城楼，形成了我们今天看到的壮观长城。现在的长城是世界文化遗产，每年吸引几千万游客，爬上去绝对是体力与意志的双重考验。咱们来聊聊长城的规模。万里长城总长超21000公里，从甘肃嘉峪关到辽宁山海关，横跨15个省，平均高度8.5米，宽5到8米，够几辆马车并排跑。每隔70到100米就有一个12.3米高的烽火台。瞭望、传信两不误。长城不是一条直线，而是顺着山势蜿蜒，像条巨龙卧在山脊上。明代的长城用青砖和条石，坚固到现代坦克都撞不动。八达岭、慕田峪这些段落最有名，游客挤到像赶集，拍张照都得排队。长城的主要用途是军事防御，保护中原免受北方的匈奴、蒙古等游牧民族入侵。秦朝时，匈奴骑兵来去如风，长城就像个超级栅栏，挡住他们抢粮抢地。明朝更狠，修了厚实的砖墙，连小型火炮都装上了，防御力爆表。长城还有传信功能，烽火台白天烧狼烟，晚上点火，几十公里外的消息几小时就能传到，堪称古代的微信和 LINE。 除了军事，长城还是心理威慑，告诉外敌我们不好惹。建造长城是个超级大工程。秦朝时，秦始皇动用了30万士兵和无数民工，用夯土、芦苇、木头等材料，硬生生堆出几千公里长的墙。明朝更夸张，动员了上百万劳力，用青砖和条石，花了200多年才修成现在的样子。建造过程超辛苦，工人得在崇山峻岭里开路运石，冬天冻得哆嗦，夏天热到中暑。传说有工人累死后被埋在墙里，孟姜女哭长城的故事就是从这来的。材料从山下运到山顶，全靠人力和牲畜。古代工人的毅力真是让人佩服。万里长城是中华文明的超级代表。从战国到明朝，长城见证了中国从分裂到统一的历程。秦朝的中央集权，明朝的军事科技，都通过长城体现得淋漓尽致。它的建筑技术领先全球，堪称古代工程学的教科书。长城还是文化符号，诗词、画作、传说都以它为主题。比如不到长城非好汉，它象征了中华民族的坚韧和团结。现代人爬长城不只是旅游，
更是感受历史的朝圣之旅。作为世界文化遗产，长城的影响力从古到今都没衰减。5. 罗德岛太阳神巨像。罗德岛太阳神巨像的故事得从公元前305年讲起，地点在希腊的罗德岛，一个爱琴海的小岛。这岛虽然不大，却是贸易和军事重镇。当时亚历山大大帝的继承者们打得不可开交，罗德岛被马其顿的安提柯一世围攻，岛民顽强抵抗，撑了1年后打跑敌人，超级振奋。为了纪念这场胜利，罗德岛人决定建一座献给太阳神阿波罗的巨像，用缴获青铜武器和工程器械的战利品作为材料。巨像从公元前292年开始建，花了12年完工，由雕塑家卡瑞斯设计。它一亮相就成了古代7大奇迹，超有排面。这巨像的规模绝对是大手笔。罗德岛太阳神巨像高33米，相当于11层楼。它用青铜铸造外壳，内部是大理石和铁框架，站在港口的一个大理石基座上。巨像造型可能是太阳神阿波罗，一手持火炬，一手遮额，头戴光芒四射的冠冕，帅到炸裂。虽然33米在今天不算啥，但在公元前3世纪，这可是地中海最高的雕像，它站姿可能跨在港口入口。不过现代学者觉得这不太可能，工程难度太高，估计是站在岸边照样震撼人心。但是巨像的主要用途是纪念胜利，向全世界宣告罗德岛的军事和经济实力。巨像还吸引了无数游客，古代旅行家像安提帕特都跑来打卡，写诗赞美他。商船朝圣者络绎不绝，港口直接忙爆。建造太阳神巨像是个超级大工程。据文献推测，罗德岛人用了15吨青铜和9吨铁，外加一堆大理石。工匠先建内部的石柱和铁框架，再把融化的青铜铸成薄片，竹块裹在框架上，像给雕像穿盔甲。建造中还用了土堆当临时支架，雕像成型后再挖掉土，超聪明。但巨像的脚踝是弱点，公元前226年，一场地震把它震断，拦腰倒下。可惜罗德岛人没钱修，残骸躺了800年，成了废墟景点。公元654年，阿拉伯人把青铜卖了，巨像彻底消失。太阳神巨像是希腊化时代的代表作。亚历山大大帝死后，他的帝国分裂，罗德岛成了独立城邦，靠贸易和航海发财。巨像融合了希腊的雕塑艺术和工程技术，展现了希腊化时代的创造力，也算是精神续作。4. 巴比伦空中花园。巴比伦空中花园的故事得从公元前604至562年讲起，地点在现在的伊拉克巴格达南50公里，古代的巴比伦城，靠近幼发拉底河。据古希腊历史学家记载，新巴比伦王国的国王尼布贾尼撒二世为了安慰思乡的妻子阿米提斯，建了这座空中花园。阿米提斯是米底公主，习惯了山间的绿树，觉得巴比伦的沙漠太单调，国王就大手一挥，就给老婆盖个空中森林。问题是，这花园的存在至今没考古证据，古希腊文献言之凿凿，但巴比伦的楔形文字却只字未提。有些学者怀疑它可能在尼尼微，或是希腊人夸大的传说。不管真假，假如有天跟着史记考古发现的话，它是会被列入古代10大奇迹之一，神秘感直接拉满。这花园的规模虽然没实物，但古人描述的太夸张。据文献，空中花园建在高高的石砌平台上，可能有22米高，约7层楼那么高，占地约120米乘120米，像个巨大的空中广场。平台层层叠叠，每层种满奇花异草，树木藤蔓垂下来，像瀑布一样，远看就像漂浮在云端。花园还有人工瀑布和喷泉，据说用水从幼发拉底河抽上来浇灌植物。整个建筑可能嵌在巴比伦城墙或宫殿旁，装饰着彩釉砖和雕塑，闪到不行。
空中花园的主要用途是讨女王开心。阿米提斯思念家乡的山林，尼布甲尼撒二世就用这花园模拟他的老家，堪称古代的浪漫天花板。女王估计每天在树荫下喝茶赏花，心情好到飞起。如果真有建造空中花园，绝对是超级工程。据古希腊作家描述，花园建在拱形石柱支撑的平台上，每层用沥青和铅板防水，上面铺厚土，种树和花。关键是灌溉，文献说用了螺旋泵或水车，从幼发拉底河抽水到22米高，浇灌整座花园。材料可能是烧制砖和石块。巴比伦人擅长用彩釉砖装饰，花园估计五颜六色，像个彩虹宫殿。建造时间不详，但这么复杂的工程估计得花10几年，耗资堪比一座宫殿。可惜没找到遗迹，可能是毁于地震、洪水，或根本是传说。3. 亚特兰蒂斯。亚特兰蒂斯的故事得从公元前360年讲起，地点是古希腊的雅典。这失落之岛最早出现在哲学家柏拉图的2本书《地脉欧篇》和《克里提亚斯篇》里。他写说，亚特兰蒂斯是个超级发达的岛国，位于赫拉克勒斯之柱。有学者猜测，可能是在直布罗陀海峡外的大西洋里，距今9000年前，约公元前9600年。柏拉图说，亚特兰蒂斯是海神波塞冬赐给子民的乐园，居民超有钱，科技超强，但后来变得贪婪，惹怒众神，被地震和洪水一夜吞没。问题是，柏拉图的故事没啥考古证据，有人觉得他是编来教哲学，有人猜他是真岛，可能在圣托里尼或克里特岛。总之，超神秘。亚特兰蒂斯的规模虽然全靠柏拉图的描述，但听起来也超夸张。他写说，亚特兰蒂斯是个大岛，也有学者怀疑是撒哈拉之眼，中心是个圆形城市，直径约23公里，城市有3环运河，像个超级靶心，每环之间用桥梁和隧道连起来，船只随便穿梭，超像科幻片。岛中央有座波塞冬神殿，外墙包银，屋顶镶黄金，里面还有个超大波塞冬雕像，用黄金和象牙打造，闪瞎我的狗眼。城市周围有农田、山脉、港口，生活超豪华。亚特兰蒂斯的主要用途是超级文明的家园。柏拉图说，岛上有10个王国，国王们住黄金宫殿，靠农业、贸易、航海发财。他们有先进科技，生活富到流油，市民天天吃香喝辣，超像古代版的迪拜。岛还是海上军事基地，有强大海军，控制大西洋贸易。柏拉图说，他们甚至攻打过雅典。神殿是信仰中心，居民拜波塞冬，祈求风调雨顺。如果真有亚特兰蒂斯，那么建造它绝对是超级工程。柏拉图说，岛是波塞冬亲手打造，给了他儿子阿特拉斯当地盘。运河和城市是人工挖的，用石头和贵金属像是黄金、银、铜等装饰。运河深30米，宽180米，能跑大船。神殿和宫殿用彩色石头，外墙镶金属，闪到像夜视霓虹灯。灌溉系统超先进，农田靠运河浇水，粮食多到吃不完。问题是，这么猛的工程没留证据，可能是神话夸张，或真有高科技被洪水冲走。现代人猜它毁于火山爆发或海平面上升，至今还是谜。也有可能是柏拉图借希腊文化编的故事，但这传说未知历史，超让人着迷。2. 罗马斗兽场。罗马斗兽场的故事得从公元70年讲起，地点是意大利罗马。当时罗马帝国正值巅峰，地盘横跨欧亚非。维斯帕乡皇帝刚上台，想稳住民心，顺便秀一下罗马的财力和军力，就决定盖个超级大的竞技场，取代之前尼禄皇帝的黄金宫地盘，讨好老百姓。斗兽场从公元70年开始建，公元80年由提图斯皇帝完工，开幕式连庆100天，决斗士、动物秀轮番上场，观众直接疯了。这地方后来叫弗拉维竞技场，
但因为附近有座尼禄巨像，大家直接喊它 Colosseum， 超有排面。这斗兽场的规模绝对是大到吓死人。罗马斗兽场是椭圆形，长188米，宽156米，高48米，占地2.4公顷，外墙有4层，80个拱门，观众从这些门鱼贯而入，超像现在的棒球场。斗兽场能塞5万到8万观众，座位分阶级，皇帝坐包厢，贵族坐前排，平民挤顶层，连女人和奴隶都有专区。场内竞技区长86米，宽54米，底下还有地下室、手动升降机、笼子，随时放出狮子决斗士，超像特效舞台。外墙用石灰岩和凝灰岩，稳到现代还站着。斗兽场的主要用途是娱乐大众，决斗士对打，囚犯斗野兽，如狮子、老虎、熊，还有模拟海战。放水灌入竞技场，节目精彩到爆，观众看得血脉喷张。这些表演免费，皇帝出钱，等于发福利收买民心。我出钱让你笑，你出命为我干。斗兽场还是政治舞台，皇帝现身看台，摆威风，撒金币，秀罗马多伟大。他也用来处决犯人，像早期的基督徒震慑敌人说，敢反罗马，下场就这样。盖这斗兽场可是个超级大工程。公元70年开工，动用10万犹太战俘奴隶和工人，用了100万立方米石头，全靠人力、滑轮、木吊车搬运。外墙石块用铁扣固定，地下室有复杂管道，排水、升降机一应俱全，超像古代高科技。工程花了10年，公元70至80年，耗资估计占罗马1年税收。食材从30公里外的采石场运来，物流超硬核。开幕时，提图斯办100天庆典，杀了几千头动物，决斗士打到观众嗨爆。可惜中世纪后斗兽场被地震盗石毁坏，现代只剩1/3，但还是超壮观。罗马斗兽场是罗马帝国的顶级代表。公元1世纪，罗马地盘从英国到埃及，军事、经济、文化全开挂。作为世界文化遗产，斗兽场每年吸引700万游客，超像活化石。1. 埃及金字塔。埃及金字塔的故事得从公元前2630年左右讲起，地点是埃及吉萨高原，靠近尼罗河。金字塔是公元前2686至2181年，古王国时期的法老给自己盖的墓碑豪宅，代表他们死后能升天当神。最早的金字塔是阶梯金字塔，到第4王朝的胡夫法老时，金字塔进化成平滑的真金字塔，也就是吉萨的胡夫金字塔。吉萨有3大金字塔，胡夫、哈夫拉、孟卡拉，建于公元前2630至2500年。胡夫金字塔最大最有名，古代人看到直接傻眼，列为7大奇迹之首。这些金字塔不只是墓葬，还秀法老的权力和埃及的国力，超有排面。金字塔的规模绝对是大到让你腿软。胡夫金字塔底边长230米，高146米。它建好时是地球最高建筑，直到19世纪才被超。用了230万块巨石，每块重2.5至15吨，总重量约600万吨。石头切得超精准，缝隙连刀片都塞不进。吉萨还有高136米的哈夫拉金字塔和高65米的孟卡拉金字塔，旁边有狮身人面像，长73米，高20米，守着法老的灵魂。金字塔外缘裹白色石灰石，阳光下闪到像钻石，可惜后来被偷光，现在只剩粗糙内核。金字塔的主要用途是法老陵墓。古埃及人信永生，法老死后要带财宝去来世。金字塔里藏木乃伊、金器、家具，墓室深藏核心。陵墓设计超复杂，有甲门、陷阱、防盗墓贼，建筑就是像古代版的密室逃脱。金字塔还是宗教中心，祭司在这办仪式，祈求法老升天，连接太阳神拉。他也秀埃及的工程技术，精准对齐猎户座。盖金字塔是超级大工程，
以胡夫金字塔为例，公元前2630年开工，约20年完工，动用10万名农民、奴隶、工匠当工人，每年尼罗河洪水季工作3个月。石头从尼罗河对岸或800公里外的阿斯旺运来，用船、雪橇、滚木搬，超硬核。巨石怎么堆那么高？学者猜用斜坡或杠杆，每块石定位靠人力微调，误差不到1厘米，超像古代3D 打印。工人住附近营地，吃面包喝啤酒，待遇不错，但累到喊救命。整个工程没用铁器，全靠铜工具和汗水。古代人的毅力直接爆表。埃及金字塔是古埃及文明的王牌代表。古王国时期，埃及靠尼罗河灌溉，农业经济超强，法老被当神崇拜。金字塔秀出埃及的工程学、组织力、信仰，是人类最早的超级建筑。金字塔影响超深，古代旅行家写书吹爆，现代人拍木乃伊、建卢克索酒店都致敬它。作为世界文化遗产，吉萨金字塔每年吸4000万游客，超像地球名片。它还藏着数学秘密，让人直呼：古埃及人到底多聪明啊！哇，这10大奇迹是不是超震撼？从哈利卡纳苏斯陵墓的豪华到金字塔的永恒，每一个都承载了人类文明的辉煌。有的已经消失，有的还屹立，但他们的故事永远让人着迷。想去现场打卡吗？快留言告诉我你最爱哪个奇迹，也可以讨论。以下是我猜你们喜欢的内容影片，你喜欢哪一个就点来看看，反正不用钱。还有，记得订阅加点赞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